澳洲盖房那点事儿，大家好，我是谢晨啊。这个我做视频也做了有一段时间了啊，这个也是积攒了很多这个网上的一些用户的问题啊。今天咱们做一期特别的篇啊，咱们给大家讲讲这些啊，给大家解答一些这个粉丝的提问。这有一个粉丝提问啊，说这个一般来说可以加钱让 builder 把地基和房子结构建得更加结实啊，结实一些啊，例如加厚这个加深地基之类的啊，加强 drainage 就是可能说指的是排水啊、排污什么的啊，以居住50年以上为目标啊。其实你不用加钱的话，这个房子都会以这个居住50年为目标啊。基本上这个一般只要是有良心的啊，这个质量过得去的建筑商，它的这个建筑的质量住个40-50年都是没有问题的啊。那么在这里大家可能比较关心的问题，我明白啊，可能在国内经常会出现一些这个下水道堵塞啊，可能或者是一些地基开裂的问题啊，或者说有一些建筑可能不太达标，可能时间长了20-30年之后啊，可能会出现一个这个地基沉降问题啊，非常的不方便，而且非常的麻烦啊，也非常危险啊。那么在澳洲呢，那么只要你找的建筑商是正常的啊，就是常规的啊，那么你付的钱也不是最低的啊，那么就不会存在一个质量问题。啊，毕竟在澳洲，大家都是人口比较少嘛，大家都互相之间都认识，对不对？都不想去砸自己的牌子，对吧？去损自己的这个名声，所以说在这个价格合理、要求合理的情况下，都是会给你去尽心尽职去做好这个事情。啊，我认识了几个可能说是朋友吧，或者听说了几个案例吧，啊，他们的房子做的非常非常的差啊，我也有照片为证啊，当然不是我们公司啊，导致的这个地基呢，可能交付以后没有半年，不出半年就出现一些沉降，房体出现开裂啊，或者出现一些2楼楼上漏水到楼下的一个问题啊。那么这个归根结底啊，那可能是因为开发商把这个建筑商的这个钱压太低了，压得非常非常过分啊。建筑商可能也想，好嘛，你跟我来这套，那我也豁出去不要脸了，对不对？我给你偷工减料。最后盖的房子出来之后，就是一摊那个问题，一堆问题，对不对？那这种情况，说实话，我不站在建筑商的这个角度来给他推脱啊，但是你们好好想想看，是不是被开发商给逼的，对不对啊？这个所以说这种情况大家不要发生，对吧？大家也放心啊，这个就是只要是合理的话，住50年没有问题的啊。再说了，你想花钱把这个下水道变大，那你市政的管道能对得上口吗？对不对？能符合规格吗？对不对？你市政管道一共比如说一共比如说两米粗的直径，2米长的直径，你非弄个套个3米的一个直径管道上去，那它套不上啊，对不对？所以这都是有一个符合政府的一个设计条例、设计的规范就行啊。你的这个想法和心愿是好的，是吧？加深地基什么这是好，这是没有必要的，完全浪费钱啊！只要正常，只要够用，符合这个建筑的这个地基设计的标准就可以了，好吧？咱们看下一个问题啊。有人说了请教一个问题现在签建房合同要排到10个月以后动工因为现在是这个政府补助的这个一个风期一个最忙的时间需要10个月以后动工，到时候建筑成本上涨20%，请问建筑商会怎么做是加价呢，还是偷工减料呢？非常现实的问题可能屏幕前的观众可能也有很多人担心这个问题。那他最后给了我2个选项是吧？是加价还是偷工减料？说实话吧如果你的建筑商没问你加价的话而且他也没有任何承诺质量承诺的话，那你还真是为捏把汗了，那说明他可能真的要偷工减料了，对吧？其实在一个专业的建筑商的这个眼里头这2个可能性都不好，都不要发生，对吧？既不要加价，也不要偷工减料。那很多朋友会问了，那你怎么保证是不是？那么这个房子又不加价，质量还好那么我就拿我们公司举例子吧我们是提供这种就是一个就是完全闭口价格的合同闭口价合同的建筑商。那么当你签订了这个建筑的合同之后，我们就会和供货商锁定这个供货的这个价格，
对吧？你甭管是多等2个月，多等3个月，那么我们都会把这个价格和我们的材料供货商给锁住，所以说我们的成本不会上涨，对吧？不会上涨的话呢，那么顾名思义啊，可想而知，我们也不会去偷工减料，也没必要问你去追加价格，对吧？但是如果很不幸，你跟建筑商签署的合同是一个开放合同，对吧？后期允许建筑商涨价，那么如果我是你的话，我宁可加点价格，我也不希望他偷工减料，对吧？毕竟如果追加了价钱，能保证质量是好的、合格过关的，那也算是你的幸运。对吧？如果你为了省那几万块钱，结果房子出现各种各样问题，你可能要花更多的钱，或者花2倍、3倍的钱去修复它，那是更麻烦的事情啊。所以说，在我的眼里看来，一个负责任的建筑商，他既不该偷工减料，他也不应该为客户向客户追加费用。既然合同已经签好了，为什么要追加费用呢？对吧？好，咱们看下一个问题啊，这个问题算过去了。还有一个朋友问啊，说我想请教一下，中央空调可以建好后自己再装吗？是吧？后装会不会很麻烦啊？而且不是很清楚，中央空调几年要找这个师傅维护一次，哈哈。现在澳洲的这个，怎么说呢？现在澳洲的客户吧，基本上60%左右都是选装中央空调的啊，因为非常的方便啊，非常的这个划算。那么1层的房子可以，就是我认为是可以在交付完之后找第三方来装空调的。有可能你认识某一个空调供货商，对吧？或者认识装空调的一个师傅，他可能会给你一个优惠的价钱这种情况是可以的可以的。那如果是2层的话呢2层或多层住宅的朋友呢我就不建议你交付完房之后再去安空调了，因为比如楼下和楼上之间这个楼板的这个厚度这个之间空间是有限的，你没法去很好的去布置这个楼下的这个整个空调口的这个位置空调管道这个走位，对吧？所以说呢，这个你想在交付完房子以后再去做中央空调的话对于2层楼或多层楼的一个住户来说的话，就非常非常困难了所以我个人建议呢，如果你的房子是2层以上的，那么就老老实实安安心心的让建筑商在盖房的时候把中央空调给你做好那么另外还有一个优点就是通常来说，建筑商给您提供的产品的质保是从交钥匙那一天开始算的，而不是从安装设备那天开始算的，对吧？那么如果说你的一些设备，比如说煤气灶电烤箱你要想买来送给建筑商来让他们来给你安，那么你的质保包括空调也好什么也好，你是从买那天就计算质保了，对吧？你什么时候安好不知道，对吧？你可能提前1个月买好了，等你用的时候已经过了2个月了，那么你就剩10个月，或者说剩下剩下的那些无人体的时间，前面就浪费了。那如果你找建筑商来做空调的话，从交钥匙那天开始才算这个无人体的开始质保的开始，这是非常非常一个划算的事情不要小看这1-2个月的差距万一出点什么事情的话，欲哭无泪，对不对？好，咱们看下一个问题。第一时间提个问题，现在的房子2层的外墙都用水泥板了不是墙砖，不是那个砖头了这个水泥板的质量咋样谢谢。这个观察一看就是这绝对是一个就是澳洲的本地的一个用户或者是一个客户很多细心的朋友会发现2楼的外墙的确是用了一些这种预制板这个石膏板为什么呢？因为这些板材统称为轻量板就是 lightweight material 一个轻量板。那么很多人说为什么楼下可以是砖墙，楼上就不能呢？或者还有一些细心的朋友会说，我看到某个房子的墙体楼上楼下都是砖那这个怎么理解呢？就是说这个外墙这2堵外墙这个如果它的这个楼上和楼下的外墙在同一个立面上的话，那么楼上的这个外墙呢是可以用砖来做的，因为它楼下有砖墙来承载这个重量，对吧？它是可以用砖来做的。但如果它们2个墙体错开了，那这样的话呢，那么这个2楼的墙体就用轻量板来做了，就是像这个粉丝提问一样就是他楼上只用这个板来做了。但是大家不要怕
这种就是预制板呢，它本来也考虑到了隔温的这个性能啊，隔温抗热的这么一个性能啊，抗温保暖的一个性能。所以说啊，只要是符合澳洲规定的啊建材，包括这个预制板啊，或者和石膏板等等。只要是符合澳洲的规定的，它的隔温啊，还有它的这个隔热啊、保温，它都是通过了这个标准的这个检测的啊，你可以放心的使用啊。那么这个很多朋友说，哎，我就喜欢2楼是砖墙啊，那你设计房的时候就要把这个楼上的这个墙的立面和楼下的这个墙体设定在同一个立面上，那样的话呢，就可以实现楼上和楼下都是砖墙了啊。好，看看啊，所以说呢，这个粉丝的问题都是非常的这个非常的这个专业啊，很多人也是问了很多问题。还有一个粉丝，我这个手机上没有写啊，问到过，就是关于在建筑过程中啊，要保持这个整个这个现场的对建筑商的一个开放啊，这怎么理解啊？就是这很好理解，就是说在建筑过程中，你不能说因为你的一些阻碍啊，你比如说今天我说我要在这个房里面做一个什么施工现场到一半开个 party 啊，施工的人不能进来是吧？或者说我的邻居因为某个原因啊突发奇想啊，不让这个建筑工人入场来发生一些阻碍。要保持这么一个叫做一个开放通畅，是这么理解啊，就是不要去阻碍你建筑商来现场去施工，对吧？还有一些客户问我说，这个能不能建筑的过程中啊，请这个第三方人来过来，比如布个宽带线，布一个什么吊灯的一个电线，是不是？可能就需要5分钟时间。通常来说一个规范的建筑商都不允许在这个施工的过程中让第三方的人过来。所以这个答案通常都是否定的你要装什么中央空调啊，你要装射灯啊，装筒灯啊，后期人做网线啊，那只能在房子交付以后来做通常是这样的。那么屏幕前的朋友们如果你有更多的问题相关的建筑问题或设计问题，欢迎你在屏幕下方留言区给我留言同时呢，如果你觉得我们栏目还有意思欢迎这个就点赞、收藏、关注澳洲盖房那点事儿，咱们下期再见。